这个世界就是因为有很多不同想法的人，所以才会可爱。她是我大表姐，万年延毕生。喂，杨小姐，明天方便来面试吗？可以。我看了你的资料，是应届毕业生吗？几年次的？78年次，23岁。虽然总是求职不顺，但她觉得这是青春的表现。学生票1张。还有我弟，他觉得像自己的偶像没什么不好。也有人觉得这样是时尚的表现。有人说，像我这个年纪的人，存折里头必须拥有638万，才会开始感到幸福。但对我来说，为了梦想而省下的每一笔钱，都是一种幸福。无论你认不认同，这个世界就是因为有很多不同想法的人，所以才会可爱。其实，人生有很多种选择。所以，我想坚持我觉得最好的。